中国在泰国兴建克拉运河，其目的是解决马六甲海峡之困，是这样的吗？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傅先生。近日美英澳组成的奥库斯联盟对中国可能在泰国兴建克拉运河表达了担忧。按照美国担心什么中国就应该干什么这条规律，似乎克拉运河对中国非常有吸引力，甚至呢还有一定的紧迫感。奥库斯联盟认为，在克拉地峡谷建造一条运河将使中国更容易进入印度洋。该组织还对中国在柬埔寨的云壤建立一个大规模的海军基地表达了担忧。自去年六月起，欧美的媒体就一直在炒作中国秘密在柬埔寨建造海军基地的话题，似乎我们怎么解释都没有用。美英澳的国防部门声称，如果泰国在克拉地峡修建运河，将让部署在云壤基地的中国军舰更方便地潜出印度洋，进而让中国摆脱马六甲海峡之困。早在2015年，互联网上就开始流传所谓中泰签署了克拉运河项目合作备忘录的消息，最后被证实只是一家中国民营公司签订的商业文件。在历史上，英国人曾经想过要在克拉地峡地区修建运河，这个方案可以追溯到18世纪、19世纪。目前泰国只有一条横跨泰国湾和安达曼海的一条陆上交通线，克拉地峡位于泰国南部马来半岛上，两侧的海域分属太平洋和印度洋，地峡的最窄处不足50公里。泥意中的泰国克拉运河全长102公里，宽400米，水深25米，是一条双向航道的运河。这条运河修成后，船只不必穿过马六甲海峡，就可以直接从太平洋的泰国湾进入印度洋的十渡海峡和缅甸海，航程至少可以缩短1100公里，并且可以节省2到5天的航行时间，其经济效益非常可观。如果这条海峡靠谱，对我们保障中国航运安全似乎非常有吸引力。那么中国力推兴建克拉运河靠谱吗？答案是不太靠谱。首先，兴建克拉运河的成本非常高，最低的造价估算就需要250亿美元，以泰国的国力很难推动。如果中国力推投资，又会引发中国威胁论，除非日本、韩国和中国一起推动，也就是将这项工程变成一个国际合作项目，多国投资，再由中国的基建公司承建，那么这就会被认为是一个好办法。但实际上推动这项工程困难重重。这个项目能否推动的关键有两个，一是投入这么多钱是不是具有经济效益，也就是什么时候能够回本；二是泰国国内要有强力的政治人物支持，而且呢还要有民意支持，缺一不可。因为你核算的成本效益再好，回头民众不支持，抗议不断，就有可能变成烂尾。所以这个项目如果要推动，只能是由泰国政府来推动，然后呢再拉着中日韩三国的商业公司投资，绝对不能成为中国政府支持的合作项目。毕竟这条运河会直接关系到东盟的地缘政治变化，仅美国这个搅屎棍就有可能把该项目搅黄了。其次，克拉运河会冲击到东盟其他国家的利益，泰国受益了，新加坡等国就会有比较大的损失，各国在平衡区域国家利益方面都将面临挑战。最后，克拉运河并不能完全解决中国的马六甲海峡之困，因为导致运河安全的主要原因不是马六甲海峡，而是海军的综合实力。这里面有两个逻辑陷阱，一是美国可能封锁马六甲海峡，但是基于中国与西方经济供应链紧密相连的现实，如果因为战争导致海峡封锁，美国等西方国家同样也是受害者。二是如果修建了克拉运河，中国的航运线路是否就更安全了呢？其实克拉运河的西面就是安达曼海，那里可是美国和印度海军的活动范围，
如果中国的远洋舰队在马六甲海峡遇阻，那么在安达曼海同样也不安全。印度三军在安达曼海建立了司令部，一直对马六甲海峡虎视眈眈，同样他们也能威胁到克拉运河。所以这个世界从来就没有马六甲之困，如果有也是因为中国海军的实力还不够强大。如果中国有多个航母战斗群能够与美国海军在远洋对决，那么任何海峡都不会有困局。对中国来说，外国政府推动修建克拉运河，我们当然可以支持，但也仅限于民间投资。真正解决中国商船航运安全的策略还是提升军事实力，多造大舰和航母才是正道。好，今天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